两抹，秋干那烫到枕边走的树木，那眉骨锁上将温州里野马，第三温州当对边州把当马，谁下马这里扎温州是藏马。今年这公那桥边干冲着啦，哦，这边茶汤茶边着茶，哦，这边着把那边着谁，中错我娘里闹啊，了你莫是马语哟。墙塘遍地盛开花儿，那一杯晚清牧场牛羊成群，对优良游牧文化弘扬传承，寄淳朴牧民跟进时代步伐。这藏北山是原山珍馐美馔，乃为闻名遐迩嘎却牧场，哦，这边茶汤茶温着啦，哦，这边着把那边着谁，中错我娘的闹啊，了你没什么语哟。错哇娘的闹啊，了你们什么语哟？抖音。